唔通怀疑，有信可。我们把这首歌当作我们这个礼拜的力量、帮助，把它放在你的生活中，放在你上的生活内底，拢爱想着这首歌。咱用心用嘴，再来唱来。清水的草坡，啥人在照顾？一天的照片，啥人在带路？美丽的花蕊，啥人诉旁边？伤心的人，你啥诉烦恼？继续来。清水的草坡，什么人？上帝在照顾。天顶的鸟只，上帝在带路，美丽的花蕊，上帝诉旁边，伤心的人，你唔通怀疑怨妒。主讲世间万事，主讲世间万事，无伫看路来冤世，欠你阿落，诚心交付天父。主讲世间万事，一望伊句就过。专心我靠上帝。主讲世间万事，主讲世间万事，无伫看路来冤世，欠边阿落，诚心交付天父。主讲世间万事，一望伊句就过。赶紧打开心门，专心我靠上。赶紧打开心门，赶紧打开心门，专心我靠上帝。来祈祷。主讲世间万事，无你看路来冤世，欠边阿乐，诚心交付天父。主啊，感谢你，感谢阮，感谢你，互阮有主做阮的引带，做阮的帮站。也感谢主，原谅阮所犯着所有过失。伫后礼拜，伫未来的每一天，拢有主你的引带，我有快乐，我有信心。来做任何的代志，归荣光互主你。我呢感谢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来求。阿门。